平歌。我还以为中戒指了呢。谢谢小哥哥关注，还有想加主播的哥哥直接刷10个宝宝啊，10个宝宝。中，谢小五的关注。欢迎皮皮虾。欢迎爵爷。哎呀，中香水了，厉害了。欢迎唯爱你一个。来，新来捧场的小哥哥，左上角关注点一下。还有谁没有点关注的？左上角关注点一点，关注一下主播啊。谢小哥哥关注，来关注点一下啦。还有谁没有点关注的？左上角关注点一下啊。欢迎小飞。欢迎阿布伦。那你得加我了，一刀入魂。还有想加主播的小哥哥，直接刷10个宝宝啊！宝宝就是礼物的第2页的第3个，直接刷10个就可以啊！哎呦，这棒棒糖！我的天呀，这个棒棒糖！我的妈，1000多根棒棒糖，太吓人了！谢谢莫言的原谅，他这个棒棒糖太坑了，将近1500根了。天哪，这棒棒糖什么情况？
念你就是没币，有币你刷一下棒棒糖，肯定能出了，肯定能炸。填了1500根儿。啊，就是没币，有币的话9个9个刷，指准能卡出来。这棒棒糖啊！哎呦我去，这棒棒糖，2000根棒棒糖啦！什么情况？赶紧点棒棒糖啊！这棒棒糖，哎呦我天啊！哦，这棒棒糖，咱直播间有币的哥哥赶紧点棒棒糖，感觉要炸了！2000多根棒棒糖啦，好吓人呀！太刺激了吧！谢谢倾听，这棒棒糖肯定能出。有币的点2根棒棒糖吧，我估计肯定能出。谢谢一生无悔的点亮，点儿之后就给炸出来了。哎呦，终于出了，不容易呀！又炸了一个，不容易呀，这个棒棒糖。你看，我就说能炸吧，可以想念，加油，还能炸，还有棒棒糖还有，我就说能出，肯定还有，填了2000根呢。听我的，没错，肯定能炸的。刷情书，快想念情书，赶紧9个9个刷情书啊！等一下刷情书，情书填了500个啊！你看又被别人刷走了，快刷快刷！这个时候卡奖最好的卡了，还有倾听，你们2个好好卡，这个时候最好的卡奖，刷点铃铛啊！欢迎丫头，我就说能中吧。谢丫头老公的点亮。哇，中了中了中了，中了，是不是中了？中了1000多呗，100万吧？啊，不对呀，中了多少啊？550吧？是不是中了？我看错了吗？可以想念，你是不是中了？中多少啊？这是？我靠，你这是中了多少？我都看懵了。你中了500几吧？这是？我感觉你一会儿能中大的呢。你中了多少啊？可以想念。我就说我白吧。没事儿，还好你中了。你是不是中了呀？你亏了吗？你的币少了吗？还是变多了？你赶紧刷点小奖补补，快，真的，谢谢倾听，赶紧刷点小奖补补，趁着能中啊！刷点小的溜一圈，你能中别的。你现在还能补救回来，因为我看你中了。不是啊，我刷你我中不出来呀，你能中啊？你是中了多少呀？谢谢倾听。关键刚才我晃了一下，我没有看太清楚，但是我就知道你中奖了，我不知道你刷啥了，一晃而过，啥也没看清。谢谢关注。咱俩对刷吧，我估计你能炸呀。你刚才中什么了？我刷给你也刷不回去那么多的，所以你还是自己刷中吧。香水吧，香水中了500倍是不是？你能中戒指？
是这样的，我给你刷，然后咱俩一起刷，这样你能挣回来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就算全给你，哎，我全给你，你也收不了多少，你还不如多挣一点呢。哎，以后不来了，那你怎么点的1314呀？我刷给你吧，你别不来。哎呦我天，不至于啊，你不至于为这几十万不来了。我刷给你，我不要了还不行吗？我还以为你咋这么大方呢，吓人！我是说真的，你既然都刷出来了，你还不如好好刷。你光靠我给你回币回不了多少，我总共收了这几十万，二三十万，我刷给你顶多10多万，对吧？我总共收了30多万，我全都刷给你，你顶多能收一半，能收15万，因为平台是抽一半水的。我就收了30几万，我就收了30几万，我可以截图给你看，总共就30多万，我全都刷给你，你顶多也就能收到15万左右，对吧？平台会抽一半，15万回去了，有什么用啊？你不如多种点呢。我不是不给你，我全都给你都行。你看，我跟你说你不信，我总共收30多万呀，我都刷给你吧。你真走了呀？欢迎西门春水。你看我跟你说你还不信，我都刷给你，你能收多少呀？我说咱俩一起刷，你能挣回来，你还不听我的。